好，准备，1、2、3、4，大5、6、7、8，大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这个舞蹈怎么跳？我来一步一步教。好，来第一组动作，右手上，左手下，大拇指和中指靠近，食指、无名指、小指翘起来，压手腕，同时将我们的手臂往外推出去，往外推出去。好，我们的脚了，大拇指的外侧着地，伸出去，收回来，滑出去，收回来，手和脚配合，丢，收回来。第二组动作是左手往前推，右手从你的头往后摸过来，同时我们的脚上步，脚尖朝外上步，胸先走，腿留在后边。好，手和脚配合，踩脚上步，看一下我的侧边示范，踩脚上步。好，3个动作，将我们的左脚踩出去，手从胸上边往下滑，同时做一个大大的一个 wave 的基本功，胸上，然后顶肚子出去，收回来，退左脚，退右脚，把你的手丢上去，看一下，胯和手同步的，手背往上，好，再左胯出去，手指落下来，收脚。下一个动作看好了，2个手一起推，滑脚出去，一起推，接着收回来，上下踩出去。好，这是我们的前半节的动作，连起来试一下，1、2、3，退，4，搭，5、6、7、8，大。好，来，接下来我们第2组动作，准备，左脚往后退，右脚往前，左右，这是脚的动作。再来一次，6、7，走，左右。手的动作，用你的左手推右手往外。好，手和脚配合，6、7，走，拍一下。好，然后左脚上步，摸脖子向前，对，好，然后再来一个，收回来，往上丢，右边提臀，左边落下，指尖相对，右边提，左边提，同时右手手腕提，提右胯，左手手腕提，我们把胯往下放，好，转圈圈，将右脚踩过去，整个人转过来，丢手就结束。这是我们的第2组动作，连在一起，准备，6、7，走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大8。好，2组动作连在一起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搭，5、6、7、8，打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打8。好，和音乐。1、2、3、4，搭5、6、7、8，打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打8。7，走，1、2、3、4，搭5、6、7、8，打1、2、3、4、
四、五、六、七打八，一打二打三、四、五、六打七、八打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打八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。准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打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